不要先吸气。吐气，你的双手、虎口跟指头微微抓，带一点内压。然后吸气，先不要介意，先只管吐气，因为你吐到一个极限，你绝对自动会吸。很好，先掌握清楚吐气感，收肋骨。甚至你在吐气的时候，你的脖子都不会用力了，然后你的双手已经很自然的融入到吐气收的功能。慢慢的，你就会因为一口小小的吸气，你的肋骨会自动撑开，你的手指也自然的感应到肋骨在拨开，在砰开，在撑开，然后你的吐气跟吸气很自然的被你的手感应到。而你的双手也很自然的回馈你呼吸的过程，双方一起配合，没有勉强，也没有用力，抓到一个和谐的配合感，大约1分钟。继续哦，我要调一些小姿势。好，这个要后退一点。